今天星期六，小泽这2天一直都在咳嗽，晚上也咳的，他也睡不好，我们都睡不好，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快乐鸡婆，我是小泽。小泽咳嗽的有点狠，今天星期六，我就带他到这个诊所来弄点药吧，因为家里有一个止咳糖浆，把那1瓶都快喝完了，我觉得咳嗽一直不见好。我就想着星期六、星期天在家里吃2天药，然后下个周能正常上学。这个诊所我们以前来过啊，医生开过1次药的，效果还挺好，所以我今天就直接带他到诊所来。啥样？医生看了一下嗓子，开了2个药，一个是这个糖浆，还有一个阿奇霉素颗粒。我问医生是不是那个支原体感染，因为最近是大面积的这种感染啊，咳嗽，然后医院里面说是有很多小孩都是这样子的，也是吃这个药。反正医生说他这个嗓子目前还好，把这个药吃3天之后的话，他就应该差不多了。还有小泽老是喜欢喝冷水啊，我准备去给他熬一点那个就是梨子水，润一下肺。这2天在家让他好好喝一下。我总看到那个就是马路拐角啊，有那种大车卖的那种秋月梨，我准备去买几斤，我去给他熬着，加一下冰糖喝一下。就是这马路边上大车上卖的秋月梨，4块钱1斤。老板在吃热干面在，挑了5、6个，吃了再来买。16块8。16块8，好。梨子买回来了啊，我刚才已经吃了一个，这个梨还挺甜的。准备用2个来熬梨子水，准备带着皮一起熬，所以用点盐水来搓洗一下。今天准备用这个锅来炖，一个小砂锅啊，入酒，再把用盐水洗过的梨子用清水冲洗干净。一边接着水，一边我们就直接把梨子切成这样一片一片的，水可以了。梨子芯儿也放进去，不要浪费。再放黄冰糖进去，放2坨。先大火把它煮开啊，熬半个小时其实就好了。盖上盖子。好香甜呐，梨子的味道，尝一下。哇，这个梨子肉已经熬到这种透明状态，半透明状态就可以了。给小泽舀一杯，尝一下。清甜，好喝啊！这是你的药，这1天要喝3支。清甜。我先把药喝了吧。对，你把这个药一口气把它喝它，一天要3支。就是你喝完了之后，你喝完了之后刚好可以喝这个梨子水。哎嘿，这么小一点点，你还倒。哎呀，你看这颜色又不带晕，又不对劲。喝掉吧。小泽药也没喝完，梨子水也没有喝完。我在山坡上订的东西送到了，买了几个椰子。这想办法开椰子都开了半天，现在陶吉给我拿出了电钻。天哪，不是人家网上说是很好开的呀，你已经把人家赞到千疮百孔了。怎么转不动啊？电钻打不开，陶吉给我拿出了宝刀。真宝刀，有那么难开吗？这椰子。好了，看吧。真度假度。真度假度。我先试一下。适度。真度。这还是一个样。好喝吧？蛮凉爽。哎，它的椰肉怎么把它弄出来？直接给它2段皮开呗。
有个人要疯了。嗯，这是你爸给你劈开的。